嗯，PUBG 还是有人玩吧，而实况的人就比较少。塔普曼詹姆斯，我看一下。弄几把不知道了，没事啊，小问题。新账号，他前几天玩那个账号呢，是跟观众借的，然后玩一玩呢，不知道为什么他现在想要自己的账号，为什么我就不知道了。嗯，失落的方舟。嗯，看一下 short， 我比较看我很少看 short。嗯，等我牌干嘛？我也是菜哦，你们看到我多菜？雕柱哦，我觉得雕柱没有沉迷耶，他感觉他感觉比较没游戏玩。我不知道他们今天体验怎么样。他沉迷早就黑边了，应该也不会吧？他感觉是比较客家玩法，我也是客家玩法，可是这个黑边真的有点受不了，太狗了。